众平安，欢迎收看 TBS 新闻大白话，我是王浅秋。这节讨论国际国内大白话的来宾，第一位是我们前立委李胜峰。浅秋好，大家好。淡大财经系教授聂建中老师。浅秋，各位观众大家好。前张骞舰长黄征辉舰长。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当然，第一题要来看美中当中的博弈，或者是现在到底川普跟习近平见面之前有哪些铺陈？现在这个国际氛围正在很密切的变化当中。最新的一个消息是来自于中国大陆陆媒的报道，说中国的国家计算机病毒紧急应变中心处理中心发布了一个最新消息，说川普除了透过关税跟全世界去要掠夺各种的这个关税费用之外，甚至用所谓的技术霸权收割全球的虚拟货币。这指的是什么呢？包括了柬埔寨的太子集团等等的就是用各种的案件，这个赵长鹏这些案件，直接就没收人家的这个费用经费200亿美元以上的虚拟货币。所以说虚拟货币以为安全吗？可能一没收就全部的实质被没收了。那么他们认为美国凭借的技术层面甚至是制定规则的这个权利呢，目的在于巩固自己的经济霸权，甚至全球都在去美元用这个把人家的虚拟货币没收的方式来赢得经济国际利益。那同时川普也考虑要在加萨发行美元的稳定币。我们都知道川普自己家人们从上到下都透过虚拟币赚了很多钱，还有发行自己的币嘛那现在是连加萨这里要如何重建，那么甚至也要用美元稳定币来加密币升级金融基础总之都要让川普的这个好朋友们，包括自己的家族，在虚拟币上有一定的稳定的获利才行。那么川普国情咨文第2次到了国会去报告，那么很长的时间外界认为已经相对稳定，没有太多情绪性的语言等等，除了对大法官以外，被认为说是不是吹破牛皮呢？媒体检验他的所有的这个施政成绩的报告里面特别提到说，川普声称已经为美国争取到了超过18兆美元这样的投资承诺，就所有的去指控这个数字比较起来，怎么查？媒体特别去查证，都跟官方的公布数字明显的有落差。所谓甚至还有568兆投资这些金额呢，被媒体笑说，其实你的施政成绩报告都是在吹牛皮，而且会不会一吹一戳就破了吗？同时呢，它的支持率现在马上选举要到了它的支持率也产生了一些变化，支持度直接跌破到40了不过台湾好像一直也差不多支持度，对他来讲是算低的所以美国民众希望川普更积极回应什么？物价啦、经济啦、生活成本不要只是吹嘘政绩，或者是重提毫无证据的选举舞弊这些指控，因为他再度的又提到了前几任的总统如何的影响美国，他救了美国等等，显然美国民众不见得再买单了。所以当川普声称全球关税要加到15%，从10码加到15码，说要即刻的立刻实行，事实上是没有的，因为没有办法即刻实行。白宫国家的经济会议主席哈塞特说，他这件事情呢还在讨论没有在24号凌晨要实行这件事情，没有办法实现，那取决于现有的谈判进度，还有既定的协议状况。毕竟全球大部分的国家都在反映说，我们要重谈或者是抗议美国这种变来变去的政策，影响了其他国家的权益。其中呢，为了顾全川习会，这一次的国情咨文里，从头到尾外界发现一个字都没有点名中国，这个是被认为是20年来的头一次。为什么？过去在一定的篇幅里，一定都有中国大陆的角色，甚至抗中的意味很重。这次为什么呢？北京清大的这位研究员孙成敏，他认为川普没有直接批评中国，表现出的是克制，在重要的公共场合刻意避免提到中国，有助于保持更大的外交灵活，因为马上就要到大陆去啦，要访中之前减少变数吗？川普到底是不是4月像亮哥郭正亮亮哥他所曝光的这个时间是4月1号愚人节嘛？要访中这个时间点其实还没有完全确认但美方的美国贸易代表格里尔是说，美方呢是无意提高大陆目前的关税水准，要遵守先前所达成的协议，看起来都没有要让双方有更多的攻击或争议的空间可能性。所以当大陆商务部回应近期要准备举行第6轮的美中的经济磋商的时候呢，
是双方仍然在一个畅通的沟通当中，在关税川普自己都不知道该拿大法官裁决怎么办的时候，大陆的因应筹码反而变得更多了哦，所以美国说要围堵中国风有可能吗？先前说要禁抖音啊等等的，结果现在呢，美国的 Z 世代要耍酷，不再是过去在亚洲比较备受欢迎的是可能日韩的文化。画面上我们可以看到哦，这个抖音的掀起中国极限风潮，非常的有意思。这些美国的年轻人呢，喝热水很稀奇嘛，因为他们都喝冰水。中国人、华人都喜欢喝热水养生啊，模仿养生运动啊，在室内穿拖鞋，就是我们都很正常的事情。他们现在突然模仿起来，然后放中国风的音乐，叫做中国极限，觉得很酷啊！这个是新的潮流，在抖音上流行。而 CNN 报道告诉大家，所谓极致中国化这件事情的风行呢，反映出西方年轻人对美国的所谓的幻灭吗？这个世代呢，对于目前的工作、生活形态、政治的动荡，甚至枪支、毒品、暴力、种族问题等等的，都让他们不但的对现况不满之外，也对大西洋彼岸的好奇心，对中国人的如何生活产生了很大的好奇。欧阳，好，这个先来看看川普的国会演讲，这是大家都非常关注的。我把它统合讲几句话来。第一个，我感觉他是看稿在讲，他不像以前，跟以前不一样，脱稿啊，这个兴奋起来有没有？洋洋洒洒，人来疯，这是没有啊。而且呢，这是他一个特点，他这一次呢，基本上是讲给同温层听的，对非同温层很克制。对，这是一个这样。他全场唯一指名道姓只骂一个人，叫裴洛西，其他他没有，因为裴洛西才让他太痛恨了，而且给裴洛西戴的是一顶道德的高帽啊！说哎呦，我们美国的国会议员政治不可以去炒作股票，结果这一个难得啊，这个两党人站起来鼓掌的讲完了他就这样的裴洛西啊，他除了这个之外，他基本上不挑衅，不挑衅他的对手，不挑衅他的潜在对手，不挑衅他实质的对手。那他怎么来对待他的同温层呢？就是牛，这个吹大牛，说大话，这是他全世界都能同意的。然后呢，该避的时候避得很紧，对对象呢非常有分寸。为什么？因为这里面很现实一个问题。假如依美方自己的宣布，到了3月底要去访问中国大陆，请问他手上现在有什么牌？过去中美一连串的磋商，这个牌是建立在所谓的关税的压力这一个牌，这个牌现在已经摆明被拆掉了。被拆了，美国现在有什么牌？军事牌打不动，科技牌显然没有他想象中这么大，就是未来引领世代的 AI 牌，他好像也没有占到优势啊。算来算去，他只有一张牌，台湾呐，爱坐咧等呐，爱开想咧带啊，当坐嘛，带咧等啊，带咧等呐，爱坐咧等呐，带咧等，带咧呀。为什么？好，现在最可以打的牌就是台湾牌，所以台湾牌会怎么打，我们也不知道。不知道。现在只能等。但是我知道有一件事情现在已经出来了，就是现在呢，顾立雄急着我们要在3月15号先把这个经过的项目啊，叫立法院先通过啊，钱再慢慢审。为什么？因为到3月15号要截止啊，那3月30号要川普要访中了，对吧？那理由很简单，因为习近平是唯一的出现，中国的领导人唯一的一次出现在跟美国磋商的时候。谈到具体的军事费用，谈到的经过，这过去从来没有过。那美国呢会不会吞回去？不会吞，因为大国的面子嘛。那中国大陆要拿到实质，所以别的我不讲。经过这个案子，我的猜测没有错，而且我很坚定的认为，那就是台湾钱照付，然后东西不会交。所以要赶在美中两个大头见面之前。就是说，我这不止这个牌，还有其他的牌呢。因为对美国讲起来，川普讲起来，他需要中国；那对中国讲起来，现在也不能把川普给搞死，让他痛啊，不可以让他死。因为好不容易有一个交易型的总统，交易型的总统跟价值，交易是可以讨论你来我往的，价值是两条平行线呢，不是你对就是我错啊，是跟非的问题啊。所以呢，各位讨论。国与国之间用是非的问题来讨论，那就麻烦了。
那国与国之间用利益来讨论呢？中国大陆今天有的是工具，有的是这一个条件。那对川普来讲呢，他也急需要中国来捧他这个场。讲到这里，川普的命也很惨了。川普现在最希望寄望两个人拯救他于危难之间，一个叫习近平，那因为这个让他带来很实质丰厚的利益，对他的国内可以交代。第二个是谁？就是普京嘛。普京能够协助他，然后退一步把俄乌战争结束，有没有？这一下他红了，他红了啊！所以政治啊，真的是很有趣的地方是，真的不是1+1等于2啊，是它的整个继续发展下来的东西会有多大的一个变化。所以从这样子的一个现实角度来看，我们真的要小心，因为当美国没有牌的时候，台湾牌会不会成为中美交易唯一的重要的话题？聂老师，的确，我们观察美国媒体在分析这次川普的国情咨文，认为他其实很自制，是真的。因为在他前几天连续发文痛批大法官气急败坏的时候，其实他是很稳定的，而且没有什么种族歧视或特殊情绪言的情况之下，做完了整个国情咨文，同时只字没有提到中国。OK， 这次当然他比较心虚嘛，他的这个民调也慢慢变低了。不过他很自制，但是他还是一直在自我吹捧的告诉全国的国民说，我们这个真的是在我的领导之下多棒多棒，我们现在是历史有史以来最棒的黄金时刻，黄金时期，什么都好，什么都棒。那这就是他。当然，他为什么要自制？当然，这个看出来了，形势比人强，他什么都不怕。当他形势比人弱的时候，他有所担心。尤其他最近又要访中，而且他有非常多的东西，可能他必须要透过中国给他一些somehow的一些 tips 啊，才能让他在他的未来的执政更能稳定利基。如果中国还是一样抱着这种以牙还牙、奉为到底这样，你打我就更打你的方式的话，他可能会输到底，他可能就得不到民心，所以他必须自制。我先回来讲一个很有趣的东西，叫收割。刚刚讲他收割什么？这个虚拟货币。其实我觉得他收割全球的资产、资金、资源是收割的到处全收嘛。不过这很有趣的是，他这收割是历历在目嘛。你看各国多少的并购案，只要美国输了，最后只要告到美国法庭，最后他就会扣这个，只要你在美国里面有金融机构在这个地方，他就会扣你的钱。为什么？说你违法。对，因为你用 US dollar。美元那就是霸权，他的金融霸权是无所不在嘛，长臂管辖，这是第一个霸权。第二个是军事霸权，他用军事，现在伊朗那边也在用军事霸权。前面一个不是委内瑞拉吗？跨国元首绑架，军事霸权，要绑你就绑你。这个里面还结合了另外2个很厉害的霸权，一个叫情资霸权。我觉得他有4个霸权，就是他的 CIA 全球都非常知道，你知道，他对伊朗的这个。所有的重要的这个研究员将领的精准打击都是跟情资有关。这一次呢更厉害，把委内瑞拉旁边的这个用情资把收买了旁边的侍卫队，这是他情资霸权，也很厉害。全球他布局了他的眼线嘛，像五眼联盟也都是靠他。最后一个霸权更厉害，叫科技霸权。其实中国也有科技霸权，你自己想想看，他科技霸权去收割了全球的虚拟货币，这真是科技霸权，因为全球最强的科技大概就美国，中国现在不弱啊，所以这次 news 出来，你 news 出来是谁？是中国什么国家的计算机病毒应急处理中心发觉这个有病毒出来，才知道美国你竟然用科技霸权去收割国际资产，这个虚拟货币也是一种重要资产，把人家没收了。对啊，你这个很离谱嘛，所以我觉得这个霸权真是有趣了。好，我最后再讲一个哈。讲中国风这个东西啊，讲中国极限中国风。其实我这本人呢，在美国也是待了10多年，在那边读书，当然拿了一些硕博士学位。回台湾的那一年的时候，你知道中文学校那个时候只有礼拜6，只有台湾大陆人的小孩在美国以后要学中文。后来不是，从我95、96回了台湾之后，你知道我每次再回去的时候，有多少的中文学校是外国人、美国人在学？从那时候开始，全球都知道不学中文没有未来。中国风就越来越厉害。那10年之后，我们知道2014年哈。中国放了一部电影叫做《厉害了我的国》，当然他在讲他的科技晶片可能会是一些很强国，但重点是川普的第一任的时候就打击了他们，所以他们的中国制造2025啊，或者这个当时还有一个电影叫《战狼》啊，都在强调他们国家已经抬头，已经向上的时候。你知道，其实民间都知道，民间除了学中文，也都知道中国有非常多的东西一直在抬头。这时候你发觉它为什么能抬头，就最少第一个经济实力已经提升了，第二个生活价值已经不同于一般，第三个它的科技、它的创意、
他的新潮让西方人越来越喜欢，所以这个中国风我跟你讲还要再走下去，而且他现在制造业之强啊，所有东西一产好的东西，我讲是成本又低，量又大，品质又好。今讲的确，川普很少 have no car， 这是使他在国会可以这么的，有点认怂嘛，就是很稳健、很规矩的来做国情报告的时候，这种代表他马上都要出发到中国大陆去了，手上真的有的可以盘点的筹码啊、牌啊、资源啊，真的是不多了。我刚刚听这个李老师讲的，我完全而且强烈的认同，包含我昨天其实也在节目上有讲过这个观念，就是川普现在到一个非常糟糕的一个状况，美国人是非常重视所谓的叫做一个诚实的。但是所有美国历任总统到今天对诚实度的调查，大家听好，诚实度的调查，川普是最糟糕的一个。就昨天是70%美国人不相信他。第二是谁？大家知道吗？第二是尼克森。他当初这个水门案的时候，他下台的时候，他当时的民调是60%到65%不信任他，认为他在说谎。然后第三是克林顿。他当时就是在那个学家吗？不是，对，就是那个刘恩斯基那个他当时也只有55%到58%。哇，都给川普创了全世界的记录，美国总统历来的记录。美国人只要不相信你啊，基本上那你所有后面讲的话都是假的嘛。然后你去看川普昨天讲话，我这样讲啊，第一个很大声，很冗长，很碰风，他充分显示的就是他的焦虑。他焦虑什么？今年年底要选举了，以目前的这个形势发展，你认为他可能扭转吗？第一个，关税是这个样子，判你违法，对不对？第二个，全世界怎么在看川普的？一个一个的现在都在往中国大陆跑，所以你可以看到他是内忧外患，所以他现在只能寄望一个人，普丁其实是次要的。我告诉你，习近平，因为习近平的这个东西在所有的关税打到现在啊，这个摧枯拉朽啊。只有打到北京停了，打不动了。那现在也没有签订。那如果他在北京的谈判能够获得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结果，我举个例子，好比说投资2兆到美国投资可不可以？第二个，我移5个稀土的工厂去可不可以？那如果川普希望能够做出一个叫做重大的绩效，记住，你一定要有一个交易的东西，那个交易东西叫做牌。川普现在手上握有什么东西是北京非常渴望的？我告诉你，只剩下一样，就是刚刚李老师讲的，台湾4月份请大家放大眼睛，冷静的去听，看他们谈到台湾谈到了什么东西。川普到北京去，当然想要多少伴手礼？难道是波音要买多少吗？不过现在德国先行，现在宣布要买的空巴，恐怕川普不知道能不能等得到。因为习近平呢，最新的消息是已经见了德国的总理梅尔兹，双方在会谈的过程当中形成了看起来是很友善的这个态度。其中习近平是特别表示当前国际形势正在经历第2次世界大战结束以来最深刻的演变。这个话可以细细的做品味两国要加强战略沟通，促进战略互信，所以要拉欧制美是这个概念吗？那么德国的部分是强调支持欧洲自立自强，希望欧方跟大陆相向而行，坚持战略伙伴定位。因为过去呢，德国、欧洲一向跟美国站在一起，现在面对了美国，这些欧洲国家几乎是全面已经在抗议美国的这个关税措施，接下来在大法官释宪之后的结果。所以当他见了习近平之后，明示希望大陆能够多投资德国，深化互惠，共同发展。那么要求平衡可靠，这个都可以拿来对比美国受规范而且公平的伙伴关系。因为比起加拿大跟先前去的其他的欧洲国家，去美国英国到了中国大陆的时候，已经签了很多8到12份等等的各种协议目前梅尔兹拿到的协议还不够多，也没有太具体太大的这个
利多，其中在社群平台，他已经努力的展现要跟中国的友好，他特别用中文在 X 上发文这个发文里面强调柏林跟北京相隔多久但是我们要跨越这段距离。这一次深化外交跟经济关系的访问非常重要，所以呢，他说这个目标我们需要开放的对话渠道，完全是用简体字用中文来发文强调的友善能不能得到更多的他想要拿到的伴手礼呢？这一次的会面里头，德国是继法国、加拿大、英国还有北极圈国家3个月内又一个访华的西方国家领导人。德国的这个莫卡托中国研究中心分析师特别跟 BBC 分析认为，对德国乃至于整个欧洲来讲，当下的川普带来的冲击是很急、很危险的，但是中国的影响却是长远而且深远，相对绝对是稳定。所以当德国奔向了中国去找商机的时候，带了洋洋洒洒大队的这个商业企业巨擘其中中方直接下单要订120架的空巴飞机。德国总理特别跟记者讲说，哇，这趟值得啦，我们有120架的飞机大单那波音不知道该怎么办。那麦还强调这个访问是非常值得的。其他的合同包括了很多商业企业、汽车等等这些企业家到这里来，也还在洽谈当中。当然希望比加拿大啦、比英国有没有可能更好呢？外界也要观察。但是这个大型的经贸访问团到北京去呢，几乎央视的形容叫做中德的互利空间打开新的窗口业务布局里面遍及的他所带的这个产业，包括了汽车、化工、机械制造、传产、加速，甚至到人工智慧。讲到人工智慧，当然大家都看到了在 AI 上面、机器人上面大陆的进步所以最新的画面还看到了到杭州去参观宇树科技的画面。看到在宇树科技的画面里面呢，梅尔兹不断的面露很惊讶的表情。来看看这个画面，因为他如果看到春晚的表现，应该也觉得很惊讶。这个是跟春晚同款的机器人在表演拳击，包括了后空翻，不知道他们有没有看到啊？画面上是最新传来的代表团几乎全部看呆了，完全的人形机器人所展现的能力，连最强调科技，过去在这个不管汽车各种的工业几乎都走在最前面的德国人，可能都觉得啧啧称奇。所以自然在稀土、半导体、制药这些领域呢，过去的去中，现在是要去中国，这也是必然的一个方向。好，德国总理梅尔兹搭机到杭州，他搭乘的是什么车呢？红旗的车子离开机场。记者从气缸红旗方面了解到，它是 L5 的车款所以坐红旗的车看大陆的机器人、人形机器人表演，这一趟对德国来讲是一个崭新的旅程。委员，这个机器人的部分，假如我的了解没有错的话，他这一次看的机器人跟春晚的演出是一样。那特点是什么？过去机器人表演需要用一个无线电来遥控，它不需要，它已经 AI 训练，把那一个训练有拟人化的能力了。所以它等于设定以后放上去，它自然就会有所动作表现。这个看了怎么不吓一跳呢？假如这个是对的话，有没有各位想象，有一天无人机是不需要操控的呢？那怎么办呢 ？OK， 所以呢，尽量各位要了解，不管是加拿大、德国、英国、法国这4个国家，算都是工业化的国家，到中国去大陆去访问，其中最不一样的就是德国。为什么？因为德国跟中国大陆的合作远超出其他我刚才讲的这3个国家。第一个就是德国跟中国大陆合作最深的是在科研的部分。科研的部分里面，它需要借着中国庞大所投入的费用所赢得的科学的数据，以及现场实验沟通所得的数据。什么叫现场？比如说无人机的飞行，比如说无人驾驶，这些现场的资讯。全世界能够提供最完整的，大概就是中国大陆，这是德国所需要的。那么中国大陆需要德国的是什么？必须要承认，德国在整个的制造精密能力，那还是世界一筹的。这个在中国在提升它的生产力的时候，它急需要向德国来学习的。第二个，德国有很多隐形冠军企业这些是中国大陆急着要来合作的。我这次一直在想，他会不会去那一个地方？哪一个地方？泰州。泰州是今天中国大陆最有名的德国村。你在那里可以吃到德国所有的食物，包含德国学校
为什么？因为所有德国的隐形企业要到中国落脚的，大部分都是在泰州。所以我当时一想，假如有去泰州，然后把这个信息向台湾公布的话，会让台湾有一点震惊。真的，原来中德的合作是已经到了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程度了？为什么？我们再继续来看，这些离开了，就是说这本来欧跟美是合在一起的，所以我们讲了这个超英赶美嘛，英美，欧美，结果呢，伟大的川普啊，真的叫川建国，终于呢把它给拆开了。那拆开了之后，整个的西方开始面对一个事，包含德国在内，他们开始要面对跟学习，接受一个不同制度而会成功的中国。过去他们认为我们是不相同的，不同的信仰嘛。现在发现不同的信仰也是会成功的，不照你的步数也会成功。Why？ 所以2026年呢，全世界有一个特点，就是学习中国的高潮年的开始。为什么呢？这一个跟我们西方体制不一样。我们说的研究告诉我们，只要这样的体制，经济发展到一定的程度，就会有中产阶级的兴起，就会有革命，就会有什么等，什么都没有。还有呢，这一种国家发展到最后，它还是永远只能中产阶级的陷阱，它拉不上去的。怎么现在跑在我前面来了？今天很现实，今天西方之所以震惊的原因，那就是整个中国无论在AI 人工智能、能源，对德国来讲，汽车，所以对它有压力啊。全世界汽车产业对德国有压力。10年前我跟你讲，绝对没有人信。真的。10年后的今天，为什么欧洲要跟中国大陆协商一件事？不是协商关税，说你卖的车不可以低于多少钱，这不是很有趣吗？进口。也就是说，我关税已经压不了你了，所以我必须要把你的限制掉了。那这个都是过去很难想象，这一些所谓西方领头带先的科技啊，而今天的领头者却是变成了中国大陆。这个是希望他今天必须要去正式面对中国存在的价值跟意义啊，那就是当他们永远紧跟在一起的美国，把这些国家给蹂躏了一番，给羞辱了一番。对吧？你看德国总理被羞辱啊，那个加拿大总理最可怜了，天天被喊州长啊，对吧？被羞辱成这个样子的时候，他急眼一看，全世界还有一个正在发展中的市场，叫做中国。不要忘记，美国的市场很大，美国的市场是成熟市场，中国市场也很大，它是一个还在成长中的市场，它的发展潜力还继续在的。所以从这样的角度我们来看，所以问题你是希望你会选择的是什么？答案很清楚。最后我真的再重复了一周，从2025年底开始，到了2026年的开始，我们发现学习中国已经世界的一个风潮。过去印象中看到欧美会对于中国的或华人的东西感到哇哦，这样大概只有中国功夫，有没有？现在是看到机器人打中国功夫或拳击，这是多么很不一样的一个画面。李老师，谢谢这个主持人讲那个中国功夫啊。我以前在美国10年，因为我长得年轻时候有点像布鲁斯利啊，很多人都以为我会中国功夫。我每次黑人梦到我就叫我，早期很像，早期大师都像。我现在瘦了，每个中国人都会年轻的我真的很像。很多人说布鲁斯利是照我的，当时这个我想华尊主任说他是照我的这个。难怪人跟我说谢谢。重点，我跟各位报告一下 ，G7 国家大家知道哈 ，G7 国家嘛哈，美日印法意大利加拿大。除了美国、日本，意大利是这个 GDP 最后的，另外4个国家都在欧洲，德、英、法，还有一个是加拿大。这4个国家都分别访华，你注意一下啊，还不止这些国家，你看爱尔兰还有其他多个国家都想去，我们不要讲中等以上国家，爱尔兰也去了，马丁，我们只是不太注意这个国家而已。他今年年初1月4号到8号也去，都是为了他的经济困境，想要靠中国人拉他一把。现在呢，法国去年12月去，他比较早一点，结果他并没有拿到他所要的东西，他不是很高兴，但他也想去靠中国，中国也给他很高规格的待遇，但是他经济没有拿他想要的，每一个都带着商业大佬去。然后今年1月的年初还有谁去？大家都知道，卡尼这么优秀的卡尼，他去了，他也讲了非常多的话，说现在不能单压这个美国，中等以上强国应该联合合作，要找另外一块经济出路。他讲的就是中国。
月底又有哪个国家去了？斯凯尔去的时候还讲了重话。他2月2号的时候回去以后，马上在英国国会报告，讲了什么话？你们知道吗？你们去查一下。他说他批评前朝的3个首相连续8年鸵鸟政策，不敢去中国。你现在去跟中国合作，你有非常多的利多。我这次去了，我拿到了。你知道这不一样。刚才当然申峰讲的非常有道理。德国在这里面是跟中国关系最好的。我先讲个2014年一个最长的铁路，当时的中欧铁路于新欧从重庆开始的，到新疆到哪里？最底点就是跟德国谈好的，叫新杜斯堡，11179公里。这个中欧铁路非常有名，当时的惠普啊，当时宏基都是因为这样到重庆设厂的，可以去搜闻一下。再来，你知道德国旁边有一个叫中国村呢，很多都很向往中国，他甚至还会一堆都就讲中文的。更重要是，刚刚也讲到了，过去我们知道汽车强国在80年代、90年代最强的不一定是日本，日本是比较 low end 的最强 ，Toyota、Honda 最强是 BMW、Benz 这些，或者这个我们大家知道奥迪都在德国。我跟各位报告一下，德国的这制造技术在全球当然数1数2的。重点是中国是向德国当然在学。习近平刚上任，跟李克强直接到德国跟梅克尔他们签了中德工业4点是在2014年，2015年写出了 China Creation 2025，2015写2025、35、45三步走，学了中国的工业4点。你在2013年派了30个官员去学了汉诺威会议，去学了他们自动化。我跟你讲，短短10年，他已经超强中国。他的电动车也好，所有的东西都量产一样。我刚刚讲量产便宜，就这样，他们就怕卖得太便宜，品质又好，量又多。这就是中国崛起的厉害的地方。所以我觉得未来的世界你会发觉，所有的国家会慢慢越来，因为中国的速度还是急速成长，这些国家欧洲猫虎都变欧洲猫了，将来可能真的要依赖中国，而不是现在大家认为的大家最有强权的美国。当然它的金融霸权还在，不过不久的将来，我觉得世界应该会有不错很大的变化。欧洲国家一个接着一个，德国这次总理的出访，当然也完全有不一样的意义了。刚刚这个聂老师也说到，加拿大啦、法国啦、这个英国啦，这些都到了这个中国大陆去。但是我跟大家讲一下德国有一个非常特殊的一个指标意义，你们可能忽略了一点。任何一个国家它想要强大起来它一定要靠2个翅膀，一个翅膀是经济，第2个翅膀是靠国防。国防就是要护着他自己的安全。就这2个翅膀缺一个，这个国家很难是强大的。那你注意看台湾为什么经济起来了？但是我们却这么的乖乖的听美国的话，你知道吗？因为我们的安全完全依赖在美国，就是你的安全很依赖它，你不得不听它的，否则你的安全会出问题。你们知不知道德国是一模一样的？德国的安全从2战结束几乎是靠美国完全在保护它，美军现在在那里驻军还有35000人，所以如果美军一抽走的话，或是德国跟美国翻脸，它的安全它要去第一个去思考的。可是你没发现？德国现在已经几乎完全不在乎了，他是一面的这样子去到中国做这个生意。这个东西代表的意思是说，他已经不顾自己的安全，我宁可来发展自己，因为我知道我靠你美国是没有用的。我觉得这个东西给台湾最大的一个警惕是什么？你知道？台湾没看出来吗？全世界现在都知道说，相信美国是不可信的。你把安全交到他手上，你可以相信吗？上一节我们才提过说。台湾就是可能他手上的一张牌，你知不知道？那现在这一次，如果大家都这样子表现出来，台湾又靠得最近，你最能够无论是安全也好，无论是经济也好，都可以和中获得一个很大的保障，我们却执意的要仇中抗中。我觉得这是我们台北当全世界都醒过来看到这些事情的时候。我们却看不出个所以然，我觉得这是一个最让人就是感觉到失望的。然后很多人都认为这个北京好像是趁这个机会川建国来挖这些人的脚。我告诉你，你们真的不懂北京的整个的中国文化。整个中国文化就是朋友来，好酒好菜，以礼相待；敌人来，枪炮弹药，奉陪到底。其实他不会去特别挖谁来我都对他好，只要你对我好，我都对你好。这是北京的一个大战略。
现在跟北京关系比较紧张的，除了台湾之外，再来第2名应该就属于日本，应该不会有意外吧？中日关系很紧张，那么现在继续严控对于日本的出口，尤其是对稀土很重要的40家企业喽。所以高市早苗也面对了一些国内的压力，他特别表示为了要实现不依赖特定国家的强韧供应链，就是稀土喽，连美国都要怕稀土被掐住脖子。高市早苗说，我会想办法找到志同道合的国家，加强合作，把重要的物资可以有来源多元化的可能。但是有可能吗？有多少可能的多元化呢？现在自民党内部也有一些谴责，要政府拿出办法来啊！这被点名的40家企业直接收紧，各种其实都跟国防相关的重工业有关。这些被收紧出口管制，几乎是被断吹的概念呢。这个调查这个会议里头的小野4-5点就批评这些做法是不合理的施压啊，但是政府要有办法呀，有办法拿出来吗？那么因此呢，日企很担心整个供应链会断，现在中日关系的恶化还在持续，影响将不可避免的。而以央视的这个玉渊谈天继续解读，这一次大陆第一次引用了关注的名单制度去建制，当然是为了很重要的目的，就是要对于多层的管制、精准的防控、有效的反制，都是来自于军事方面的措施。认为这些国家啦、的公司啦，都是代表了日本涉及的军工产业，想要发展军武，而以2战战败国、侵略国的这个概念来讲，再军事化是中国方面不可接受的。所以当日防卫装备出口就想办法做出另外的出路，叫什么呢？要解禁，让他们的自民党的安全保障调查会呢，这个建议案是要主张扩大防卫装备品的出口。他们不只是可以制造，可以自己军武加强，还可以有5类型可以出口到其他国家去，包括了防空飞弹啊等等的护卫舰呐。大陆方面当然继续回应说，坚决抵制日本新型的军国主义的妄动。所以中国大陆的海军测试的新型的155毫米的这个舰炮的时候，当然在强调它不断的秀肌肉，一直有新的，不管飞机、舰艇，各种的新武器出现，包括了火力升级，瞄准2栖作战。这一款舰炮被关注到，是因为它很特别，不但提升了射程精准度，相较于现役的所有的机型里头呢，更可以在射程上预期超过23公里，甚至可以达到40公里以上。那么当然，各种的秀军武也代表着军力快速的提升，而其中呢，美军呢居然呢花了额外的预算数高达了126亿美元耶，要干嘛呢？居然用来加强对于解放军的调动啦、潜艇啦、卫星的监视。光是要注意中方在做什么，就要多花这么多钱，126亿，被形容也叫做前所未有的一个军力的部署所以在很多的观察里头，我们前几天也看到了。很夸张，那个厕所全部崩坏的福特号的画面。这个30亿美元打造的是什么？叫做港口吉祥物吗？这是央视新闻的报道。造价130多亿美元，福特号的核动力航空母舰，服役9年来沦为港口的吉祥物。电磁弹射平均181次就会坏掉，就会故障。不到设计标准的1/23，而且最大的弹射重量才25吨导致 F-35C 甚至没有办法满挂载来起飞，那这不是一个很大的设计的疏失吗？那么甚至为了要模拟战时，最近其实陆陆续续在亚洲，美军仍然有很多的演习进行当中，而为了模拟战时的机场损毁呢，美军在菲律宾这里有一个公路起飞的模拟飞行呢，结果不幸却失控，撞毁了护栏，造成了5人的受伤。其实在南韩也发生了类似的意外，甚至有一些对峙的发生。其实这代表着这种军力的展现方式上面，尤其跟日本的关系紧张呢，这也是必然的发展吗？委员，军事的意外这个不需要去夸大，因为总是存在就会有意外。但是一连串的意外，它就不是意外了。这个应该是这样子的，这样的角度来看是比较公平。就是福特号的那个马桶的问题，已经第32次了。那为什么呢？因为它设计的就像飞机舱的那一种马桶，是用吸的。那吸的话呢，管件就要瘦要小，因为大的话吸不动嘛。结果呢，他们下去清的时候，发现清出很多怪东西，有毛巾有内裤这显示是很严重的管理出了问题。那一下航空母舰几千个人，不用这样子又处理不了，
可是用这种真空吸令的东西啊，就会造成今天。那各位知道，这个形成的战斗力的损伤是很可怕的。各位想想看，有一天有一张航空母舰出门，然后那个问题解决不了，你说那个，你很难想象吧？下面我们就说不下去了啊。要打仗了，先排队上厕所。我很快插一个嘴，因为我在海军，我知道，像这种东西，它是抽的这种东西会堵住哦，不是因为它没有卫生纸，而是船上的官兵有一种恨，我火大了。你觉得是故意的是吗？哦，啊，你怎么可能丢一个那种什么一个毛巾在那个里面呢？对，你就是他累，他气，他火大。哎，充满了恨。这个真的只有你有，你们这个带队兵有上有政策，下有对策，我塞马桶。带队官的有，我们就想不出来过这样的。我们想不出来，有这个道理。所以因为什么？因为8个月不能回去了，那他一想着就很火大，结果害到自己上厕所有困难。你知道现在上一次厕所要排队40分钟了。哦啊，好了，这个谈完的这个呢，我们导师拉回来看一个比较实际的问题，是中日的问题。对日本的问题，在有限的时间呢，我只简单的告诉各位，日本非常的期待中美发生冲突，因为中美发生对日本是极为有利。第一个，这2个大国去冲了一战以后啊，它一方面可以借机来支援美国，然后让中美去冲撞，它可以摆脱美国对它的控制，它可以减少中国对它的威胁，它的心理感觉，还有增加武力的。对，就是它一切是寻找到最多。那这个算盘会不会发生？告诉扫描，让我告诉你，你还是当炒豆苗比较顺，不会发生这个事情。理由，因为这2个大国固然也有展现大国的情志啊，但是也有他们很理性的一面。你只要看到川普昨天的国会演讲，就发现一个狂人在疯狂吹牛的时候，他也有他很理性克制的一面。我想，何况中国大陆政府是只要对政治有研究的人一定会相信，他是全世界最理性的政权之一，他从来不会冲动，任何的行为是这个按照计划、按部就班呢，有战略定力来运作的。所以日本的这个是不会发生。可是日本一定要知道一件事情，中日关系是建立在历史的恩怨情仇没有清算的基础上。所以呢，双方就有点蒙混过关啊。中国大陆这边，哎呀，我们就这样子吧，下一代再来解决。这盖了一个棉被呢，然后大家就不去碰它。结果高市早苗今天最伟大的功劳就是把棉被给掀开。这棉被一掀开之后，中日非解决不可。中日今天面对的问题，非裁决、非对算不可。所以这一个历史的清算是一定会发生的。历史的清算，这个发生的情况下，中国大陆只有情况才会收手。第一个有一定的结论，第二个就是日本这边在这个问题上有所收敛，否则的话是麻烦。但是请各位朋友们也想想，站在台湾的立场，假如日本在这个问题收回去了，整个欧洲的看法是什么？在你隔壁最接近的日本，你都已经点台湾有事，不关你日本的事了，那关我们欧洲有什么屁事啊？这个是高市早苗把台湾的问题、把台独问题、把一切问题全部弄到台面上来了。这就是今天呢，另外一个没有想到的台海之间的新变化，就是高市早苗掀的被子，中日的恩怨情仇终于到了要结算的时候了。但反而也让台湾更危险了吗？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中日关系持续紧张，那么中方现在所做出来的各种措施，就是要避免日本再次的军武这方面再来发展，而自己不断的秀出了新的武力。这个研究这些所谓的军事武力啊、军事科技啊，你那东西太多了，你有时候你很难去决定说哪个东西是重要。我不妨建议大家啊，朝2个方向去。第一个，很小的那个东西，最小到什么地步？第二个，当然就很大的。你看呢，一个小的，一个大的，他们2个做出来的结果是怎么样？那我们今天在这里正好节目单位就找了2个，第一个很小的是那个炮弹，155厘米，就这么小一个，你知不知道？这么小一个，以前就是一个炮弹打出去就是抛物线嘛，我一打，咚落下来就跟棒球一样的。
中国大陆现在做什么？你们知不知道？他把这个小小的炮弹里面，他装了一个叫做北斗的导航系统，就他一打出去，他随时知道要这么迅速的告诉我的正确的位置在哪。第二，我知道我要打的目标的位置。然后第三，它里面有一个系统，电脑在那计算。第四，它的炮弹的旁边跑出了一个小翼，这根炮弹变成一个可以导引的炸弹了。就已经不是传统的那种抛物线的弹药，对，它可以飞了。那又因为它可以飞，你知道吗？它有个翅膀，它所以滑翔就会更远，更远。就第一，它变准了；第二，它滑翔变更远，所以可以打到40公里，那些都是很令人意外的。意思就是，解放军的现在军事科技，它居然动到了一个这么小小的一个炮弹上面。你怎么会去动这个小炮弹的？你飞弹不是很好吗？他连这么小都做，那至于你再说大的，那航母更是不得了。航母刚刚这个上一节我们说到这个马桶堵塞的这个消息，这也算了。其实它真正的让人看出来说，中国在最大的这个航母方面，第一个它吨位12万吨，第二个它的电磁弹射真的是让人家觉得非常的惊讶。以前所有的航母出来的港式大家就港式，大概在尼米兹的时候都是1年。之前的山东舰也是1年，就是港式1年。结果为了装电磁弹射，这个美国的福特舰变成3年5个月。第一艘，所以你知道它遭遇了很多困难。那第二艘甘乃迪，它应该会改进，会做一些改变，对不对？结果第二艘的港式多久？你知道？6年9个月，意思它变成更困难。所以你就知道，在这么大的东西上面，美国的航母遭遇这么多的困难。可是中国的航母却各种的进步，你就知道一大一小，细的你还要去比吗？我真的跟你讲，中国解放军的这军事科技，这个是实在是叫做3级跳的在往前走，进步实在太快了。是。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中国大陆祭出这个最新对于日本的稀土的管制，将会有什么影响？OK， 那当然，这个高市早苗现在慌了，他就喊出了一句话，他说他想找志同道合的国家加强合作。其实我有2个问题想问他：第一个，哪些国你认为会志同道合？你所谓的志是什么？就是反中；道是什么？就是抗中。现在国际间反中抗中有哪些国家？台湾第一首选，第二澳洲也可以，澳洲也算是啦，勉强。在印度，因为他们有这个西方那个界限的战事问题，也算是好了。菲律宾也不一定，也要看哪一个这个总理上台。现在，所以你能拉帮结派到哪一些国家，我真的很怀疑。而且，对岸越来在军事、在科技不断向上，甚至经济实力可以照顾他的友邦的时候，请问又有多少国家可以跟你志同道合？这是我第一个怀疑。第二，我很想讲一下福特号，也蛮有趣的。你知道美国那个军事评论有把它分析，它叫做什么的？叫移动灾难。虽然它是移动，虽然它很大10万吨的吞水量，可以送上220架飞机。重点来了。我觉得它虚有其表，大无当。各位啊，你知道它2013年刚讲的吗？下水年底啊，到了2017年才开始服役。刚刚讲3年多，3年5个月，你在干什么？它不断的回去维修，为什么呢？它第一个电磁弹射出问题，第二个先进拦截所有问题，还不止啊。刚讲是厕所，对不对？厕所是跟精神有关，可能这个士兵不爽啦，跟精神有关。可是我觉得他的战力从这可以看出是有问题。再一个就是你去搜文，你可以看到他们在福特号里面的问题是层出不穷，不断在修啊，包括它的弹射器。